当然还是在铁路当中啊发生非常温暖的一幕啊。这事儿呢是发生在咱们辽宁沈阳开往青海西宁的 K15174次列车上。其实当时看这标题的时候，我愣一下。寻找中医乘警。哎，我说现在我跟李超说，我说现在咱这个乘警都已经这么厉害了。跟你说呢，技不压身呐。对呀，还有中医的，有西医的。那你说以后是不是还有急救常识人也会哈？哎呦，你太厉害了。那到底是咋回事呢？说有一个乘客啊突发这个眩晕症，结果在这个时候呢，哎，这个广播员就开始寻找了。这个时候有一位啊突然这个危难时刻显身手来说，我可以，我来吧。那接下来到底发生了什么呢？再来看一看。得知有乘客突发疾病，列车长和乘警立即到达现场，发现这位姓张的女性乘客躺在铺位上，脸色苍白，十分虚弱。我的气都缓不上来，特别软的，我连路也走不了。我知道自己挺危险的，那天我比以前严重。张女士表示，自己患有眩晕症，由于经常发作，因此用于治疗的针灸都是随身携带。但由于这次症状特别重，已经无法自行施针，工作人员立即进行了列车广播。12号车厢有位旅客突发了疾病，如果您是中医大夫，请您到12号车厢。在列车广播寻医无果后，曾经学习过针灸知识的乘警王哲决定为其施针救治。在进行了约半个小时针灸后，旅客症状得到了明显缓解。可以吗？这个挺好啊。行，我给你点赞。我遇上他真是福气呀！我自己扎针还疼，他给我扎我一点都不疼。第6针以后，我好像喘就没有那么厉害了。谢谢他呢！哎呀，那天不要他，我可是麻烦了。的确是非常的暖心哈。一方面呢，我们希望在这样的一个列车上，包括在一些其他的封闭空间当中呢，也有这样的好人好事的出现。但另外一方面呢，咱就说这位来自于这个沈阳开往青海西宁列车上的这个张女士的经历，她是非常幸运的。确实哈。你说咱不能说每一次遇到一些特殊情况的时候都可能碰到第一好心的，第二好心的同事，他还有能力实施援手的。这个其实它是小概率事件，所以也是提醒一下咱们的各位，对于自己的身体呢有一定的了解，特别是人到40往上走。就更加要注意一些了，是吗？我跟你说，原来不服，这家伙现在真是感同身受，是不是？就是身体的小信号，咣啷咣啷，你到这个岁数了之后，就必须给你敲响小警钟。哎，所以也是提示一下咱们的各位啊，别觉得说，哎，我心态年轻，哎，我这个不服老啊，我才40，对，那能咋的呀？是不是？确实不一样啊。您平时呢，包括每一年的体检呢，该体检，平时的话一些有氧啊、无氧运动。咱们条件允许的话，咱也做一做。如果说实在是不行，您观看一下咱们直播生活早高峰，偶尔的话也会跟您介绍一些坐在办公室的座位或躺在家里边就能做的一些对于您身体舒缓的一些小动作和一些健身操，也是对您身体的一个调整，是吧？没错哈。那现在。